事件。我知道，这个是我这个是偶练的时候吧，然后我记得我穿的是一个风衣，就是还戴了墨镜，就是我会在网上看到这个视频，但我自己是不敢点进去看的。对，就是有时候会觉得。好，那我们把那个当时的视频来播一下。哦，我是唱了一首 Boyfriend 是吧？我怎么唱的？If I was your boyfriend, never let you go. I can take you place you've never been before. Baby, take a chance you'll never ever know. Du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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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un. 怎么记不住了？但是还是，我记得是唱的是 boyfriend 吧？对，是吧？嗯，对对对，对，还有一杯咖啡，就是我记得我是侧面这样，好像是吧？然后端一杯咖啡，就是大家。那只是一个玩笑，那只是一个玩笑。好的，建议大家回去搜索一下，就不要去搜索那个视频，就是帮我删掉那个视频。好，那第一个我们猜对了，然后还有下一张，它下面还有。哦，这能给一个提示吗？嗯，你可以先问，想问哪一个？这个是你。服装上的一个搭配，有一朵花。我知道，那个极速红毯 GQ 对吧？嗯，是一个花色的西服，然后我第一次染了这个颜色的头发，对，海边椰子树，我记得呀， yeah, 是那次吧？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 okay. 厉害厉害。好，我们还有下一个。Yeah.哦，海，我这个小人能给一个提示吗？这个小人是，他们都是你，都是我，这是在干嘛？嗯，是一种状态，一种状态，一个行为。你这很像就是什么其他语言，感觉像是。那我再提示一下，这是在跳舞哦，跳舞，海边跳舞，海边跳舞，是吗？对的，但是你要回想起那个事件。海边跳舞，我在海边跳舞，我经常在海边跳舞。哎，海边跳舞，我看看，哦，青春的花路。还是大家聪明，还是大家聪明。青春的花路，青春的花路里面跳舞，对吧？嗯，对的。哎，酷。点评一下这道题吧，怎么样？这道题有难度，有深度。我想问，这是谁出的这个题？可能就在看直播。艾、哦、出的吧？是的。出的不错。害怕。OK， 下一个。可以提示一下这个手是什么意思吗？手是拿，正大光明的作弊。哼，我这个也能猜对，拿花，黑头发，看，这是什么？提示一下。这是在一个游戏的过程中，游戏的过程中，拿花人请睁眼，颐和园，这，哇，他们为什么这么聪明？他们为什么一下就能猜到？因为他们出的题。行，我不作弊了，这样就是显得我，是吧？显得我就是太好，不太聪明的样子。那我就行，拿花人。请睁眼，对的 ，OK， 一分一。下一道题，下一个题，狼人杀。哇，你怎么看出来的？啊？怎么看出来的？这么快？狼啊！行，好的。Yes。啊，对了吧？对了，我没看啊。好的，好的。
下一个。OK， 顾嘉欣。哇，这个这么难都看出来了。这有难吗？就摩托车，是对的吗？对的，对的，对的。滑冰，对的。太明显这个。嗯哼。我看到一个这个就。现在局势已经扭转了。刚才大家说，感觉我没有那么聪明，但是，看是吧？我，那这个呢？最后一个。只吃糖不吃苦，对不对嘛？你就说，是不是只吃糖不吃苦？所以这个的答案是，是什么？只吃糖不吃苦的是 ，I see。对吧？七夕，看，对对对，一旦记住我玩游戏还是可以的。Yep， 好，恭喜靓仔挑战成功，这个终极问题，怎么样？看了这个问题，嗯，有没有觉得出的题目很有？